对帮渔民路，嗯，不是你要移民啊，你坐在上面干嘛？今天出去玩了。大方的在做自己，来唱这首歌曲。嗯，前面那个人不知道在干嘛。那位大哥的轮胎破掉，来帮他一下。哇，难怪他挡在那里。水没有比较大，跟差不多大一点点。水位正在错哟，太深了。
看阿虎现在过来这边了。要不阿福倒不对了，太多了，不要。掉很多鸡哥了，但是有放流到该放的地方，哎，天气不好，下次再来，那我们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